各位朋友，大家好啊！我手上这一个高端充电宝 X100，这个来自一家成立于2016年初，主要以研发销售无刷马达、伺服马达、控制器、真稳云台、摄影器材、为无人机、机器人、医疗器械、电动工具等等产品提供动力系统产品及解决方案的一家高科技企业——深圳边锋智驱科技。这家公司是业内很厉害的一家研发团队。我手上这个充电宝就是他们针对市面上各种大功率充电宝的痛点而研发的一款输出总功率310瓦的一款超级充电宝。喜欢我的视频的铁铁们，一键3连，点赞、关注、投币走起。我们话不多说，先开箱这个 X100 超级充电宝。这一个功率高达310瓦左右的超级充电宝，它的包装盒非常的简洁素雅。正面这是一个充电宝的实拍图片，背面是充电宝的一个结构图片，下面是它的规格信息，这底下是认证信息，这一边是超级充电宝的标识，这个应该是边锋智驱的一个公司的 logo。打开包装盒，拿出充电宝本体，内部还赠送了一个绒布的袋子，用来收纳充电宝，这个袋子还是很不错的，防止运输途中充电宝产生磕碰，这个泡棉肯定是少不了的。这是充电宝的中英文说明书，这一面是英文的，这一面是中文的。非常难得的是，这个充电宝说明非常的详细，而且是全彩印刷。充电宝连包装盒一起822.5克，单充电宝的重量634克。这个充电宝的宽度是78.4毫米，厚度为26.7毫米，充电宝的高度为155毫米，扁平长方形的设计，赛博朋克风格的图案，中间是 X100 超级充电宝的英文标识，这面也是一样的。充电宝的两端是非常厚实的铝合金面板，采用螺丝进行固定。功能按键为绿色的一个按键，这个是 Type-C 一口和 C2 口。C2 口为充电放电的一个充电口，内部的舌片都是黑色。这一个是 XT30 的输入输出口，这一面的话还有一个充电警告标识，中间是透明的 ABS 塑料的材料，非常的厚实，内部的话也是铝合金的材质的，我们后续拆开看一下就知道了。透明的设计，我们可以很清楚的看到各种各样的元器件怎么样分布的。这一个是全彩的显示屏，这一面只写的是充电宝的规格信息，型号的话就是 X100， 额定的容量97瓦时，这个是可以上飞机的，没有超过100瓦时。容量的话，在5伏3安的情况下是19400毫安，我们后续5次循环会测试一下。这下面则是生产厂家、制造商信息，输入参数 Type-C 2口最高输入140瓦，输出参数的话总功率315瓦 ，C1 口最大功率65瓦输出，C2 口最大功率140瓦输出，输出功率是21.6伏15安，最大功率315瓦输出。这边则是认证信息，欧盟的 CE 认证，美国的 FCC 认证，不要扔向垃圾桶，请勿靠近火源，可循环锂电池。中国制造97瓦时的标识，可以上飞机的标识。这一个 LED 灯的话，在户外做一个应急灯用也是非常实用的，需要大家自己上手去摸索一下。外观和功能部分我们看完了，我们直接就进入5次充放电循环。这个充电宝的第一次充电，我们用这一个绿联的160瓦的充电机来给它充电。C2 口是充电口，就直接在这里我们可以看到它显示的功率，这边显示的123瓦。然后这边的话就是121瓦，有一点点误差，很正常的啊。光标在 C2 口的地方，我们双击进去就可以看到，这边白色的界面是一个简易的曲线图，这里电压、电流、瓦数，双击退出。第一次充电，充进去123.6瓦时的电量，充电宝自带的显示102.85瓦时。我们第一次给它放电的话，就用140瓦的功率给它放电。放出电量102.23瓦时，放电时间43分钟，全程没有断过。看一下这里也是显示的0。这个充电宝第二次充电还是绿联的140瓦的充电器给它充的电，充进去电量121.13瓦时，充电时间1个半小时。这边显示的106.76瓦时。第二次放电，我们用100瓦的功率来给它放电。它第一次放电的时候是没有断流、没有关机的，直接140瓦放完。第二次放电放出102.97瓦时的电量，放电时间1小时02分钟，这是100瓦全程放电，它没有断过。第三次充电，我们用奥海140瓦旗舰版的充电器来给它充电。这一次充电充进去电量122.01瓦时，
充电时间1小时26分钟。第3次放电，我们用65瓦的功率来给它放电。这一次放电放出102.68瓦时的电量，放电时间2小时18分钟。这是65瓦放电的情况。这是这个充电宝的第4次充电，充进去的电量122.16瓦时，充电时间1小时26分钟。这一次充电我是用的苹果的140瓦来给它充的电。这一次放电的话，我们又用45瓦的功率来给它把电放完。这一次放电放出能量104.87瓦时，放电时间2小时20分钟。这是第5次充电，充进去电量121.4瓦时，充电时间1小时46分钟。这一次是用的酷派科15号来进行充电的。最后一次放电，我们用5伏3安的功率来给它放电，看看它的容量跟规格上面的容量是不是一样的。这一次放电放出100.61瓦时的电量，放电时间6个小时42分钟。放出总容量是21600毫安，这个充电宝的额定容量是19400毫安，我们实际放出的容量2万多毫安，已经远远超出了它的标称容量。这一个边锋智驱 X100 的充电宝，经过我们5次实际的充、实际的放电的情况来看，我们实际测出来的效率情况，平均下来84.2%。我做一张图出来，有需要的可以截图。如果按照官方额定的97瓦时这一个能量值来换算出它的转换效率的话，有点夸张了啊，100几，做一张图表出来，大家可以截图看一下。平均下来105.8的效率，这个是反向虚标。实际的这个充电宝的额定能量值，我们后续拆解的时候，看看电芯上面标的数值，我们再看一下就知道了。这一个是 XT30 的输入输出口，不仅可以对外放电，也可以对内充电。利用这个插口，可以多个同款式的充电宝并联进行增加容量，串联进行提高电压输出的一种模式。这个是为玩无人机、玩航模的朋友们而特别设计的一个接口，它最大功率有315瓦。我们来实际测试一下它的放电功率。大家看一下，我这个负载仪最高只能调到22伏11安的功率输出。负载仪上显示的是260瓦，我这个负载仪再调的话，它就会显示过功率保护，没办法，我就只能降到260瓦的功率，让它放电，看看它能不能一次性把这个电给它放完。这个充电宝260瓦的功率，放电到16分钟左右的时候，启动了过温保护。这个充电宝自带的温度显示59度，启动了过温保护就停止了功率，放了74%的电出来，一共放了16分钟左右。这一个全彩的显示屏也算是这一个充电宝的一个特色的功能。我们来简单的介绍一下，短按功能键开启显示屏，短按功能键进行选择 LED、DC 或者是 C1、C2， 还有充电宝的主电量显示窗口，一共5个功能显示模块。当光标移动到任何一个模块上面，我们双击功能键就可以进去。比如说这是电量显示模块，我们双击进去就可以看到这一个显示菜单，可以看到每一节电芯电压情况、电流情况、充满所需要的时间。下面是把这个充电宝放电放完所需要的时间。这下面是 DC 口的充电电流，这是充满的一个电量瓦时数。这一个则是充电宝的核心温度、充电宝的循环次数和健康度。通过这个窗口，我们可以检查每一个电芯它的健康状态和整体的健康状况，这是非常实用的一个功能啊。这是我目前测过的这么多充电宝里面所没有的一个功能。还有一个功能就是强制 C2 口的放电功能，就是我们2个充电宝在一起充电的时候，有很多时候我们插上去，我们要插给它充电，结果插上去是这边给这边充电，要插很多次啊。这个就不一样，我们可以把 C2 口的强制放电功能把它打开，我们轻点光标进入 C2 口设置，长按启动 C2 口的强制放电功能，我们直接插上 C2 口，它就是往外面放电，这样的话就简单很多。这是有很多充电宝都没有的一个功能。还有一个，根据边锋智驱的开发人员跟我们讲的是，它这个充电宝零下40度的低温环境下，一样的是可以正常使用的。它还有一个在很冷的地方，有很多充电宝冻着就开不了机了，它有一个双口并联自发热的功能，也就是说我们用数据线直接可以把2个口把它连接起来， C1 口跟 C2 口直接并联起来，它可以进行自发热。北方的一些严寒的地方的话，这个功能是非常实用的。还有这个充电宝本身是具有防水功能的。现在这个充电宝电又已经充满了，
我们充电之前，我们监测了一下它整个充电的过程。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充电宝的充电曲线图。刚开始2分钟左右，20多瓦的功率是预充电，然后就涨到108瓦的功率，开始进行充电，功率攀升的阶段。最高功率在25分钟的时候涨到133瓦的真实功率，然后逐渐的下降功率，下降到97瓦左右的功率，大概充了20分钟时间，然后降到93瓦左右的功率，一直充到90%，逐渐的下降功率，直到充满电。整个充电时间从0到100，一共花了1小时18分钟时间，这个充电速度也算是非常快的啊。前提条件就是要140瓦的充电器来给它充。进入实际充电之前，我们来看看它这2个充电口的充电协议的情况。这是这个充电宝 Type-C 一口协议支持的情况。它有 QC 3.0 的5伏、9伏、12伏、20伏、3.6至20伏，华为 FCP 的5伏、9伏、12伏，最高功率24瓦功率，华为 SCP 档位的5.5至10伏的30瓦，三星 AFC 5伏、9伏，最高功率18瓦功率 ，PD 3.0 65瓦档位 ，PPS QC5。PD 3.0 点进去，固定档位5个，最高20伏 3.25 安65瓦。PPS 档位有2个，3.3至16伏的3.25安和3.3至21伏的3安。然后这个 DCP 和 Apple 2连4则是2个基础功率。这是这个充电宝 Type-C 2口协议支持的情况。QC 3加5伏、9伏、12伏、3.6至12伏，华为 FCP 5伏、9伏、12伏，最高功率只有18瓦。华为 SCP 的3.3至10伏的25瓦，三星 AFC 5伏、9伏、12伏，最高功率也是18瓦功率。PD 3.1 140瓦 ，EPR PPS QC5。PD 3.1 点进去，固定档位5个，最高档位20伏5安100瓦 ，PPS 3.3至11伏的5安 ，PPS 3.3至21伏的5安。然后下面是 PD 3.1 EPR 档位28伏5安的140瓦 ，AVS 15至28伏的140瓦。然后这个 DCP 和 Apple 2连4这2个是基础功率。我们用这一个 Type-C 2口来给这一个荣耀90 GT 来进行充电。目前这个手机还有13%的电量，可以显示超级快充，但是它没有显示100瓦标识。更换了几根线材都是一样的，超级快充，不能够显示100瓦标识。这个手机充电已完成，我们看一下充电曲线图，没有多高的功率啊，最高功率19瓦的功率持续了20分钟，后面的话就是12瓦的功率一直在充电，充到90%，逐渐下降功率，直到充满电。整个充电时间的话，1小时24分钟，估计是这个充电协议 SCP 跟 PPS 起冲突了。这个是走的是 SCP 的档位，没有走到 PPS。希望官方看到我这一个视频以后，把其他的没有必要的协议都去掉，只保留 PPS 就可以了。充完荣耀手机以后，这个还有82%的电量，再来充电试一下。这个充电宝是酷泰克的10号，这个就相当于2个无人机的电池吧。我们来直接给它充电，采集它的充电数据。目前这个电能柱是没有电的状态，现在启动的是 PD 100瓦，真实功率是87瓦。这个酷泰克10号电已经充满了，我们看一下充电曲线图。刚开始的时候是87瓦的真实功率，一共持续运行了10分钟时间，后面降为52瓦的功率，充到90%，逐渐的下降功率。整个充电时间从没有电到充满，一共花了41分钟时间，这个已经够快了啊！这个充电宝容量是1万毫安。充完10号电能柱还有46%的电，我们再来给这一个6号的超级电能块来充电。目前这个电能块是没有电的状态，我们直接采集充电数据。这个6号已经充到99个电了，我们看一下充电曲线图。最高功率40瓦功率，持续了9分钟时间，然后后面就是20瓦的功率，一直充到90%。整个充电时间从0到100花了1个小时。充完这一个6号的充电宝还有25%的电量，这个标准版的15号目前还有11%的电量，这一个还剩25%的电量。我们看它把电全部放给这一个充电宝，看能放多少电出来。现在这个充电宝的电已经彻底的放完了，这个电能柱也有44%的电量，给它充了33个电量进去。我们看一下充电曲线图，一直都是80瓦左右的功率，一直在放电，非常的强悍啊！放了17分钟时间。这个边锋智须 X100 的充电宝，按照我们这一轮实际放电的情况来看，4次充电总共充进去 99.36瓦时的电量。第一次我们实际给它充电是充进去的电量是 120.59瓦时，按照我们现在得到的数据，实际的转换效率 82%， 按照官方额定97瓦时的能量来转换，它的效率又达到了夸张的 102%。 这个转换效率算不算高？各位铁粉们，你们说了算。
由于我那一个负载仪的原因，没有让大家看到这一个 DC 口强大的放电能力，只能让大家看到260瓦的放电能力，315瓦我没有拉出来，这是我的原因，不是充电宝的原因。然后我再来让大家感受一下它强悍的放电能力吧。我们先启动65瓦放电功率，然后 Type-C 2口强制放电功能一样的打开。这边没有断流，这边直接启动 PD 140瓦，总功率拉到198瓦，然后我们再用 DC 口再接上去放电。我们启动 DC 口的负载，我们先启动4安的负载 ，DC 口是91瓦，这边功率都还没变，加电流5安113瓦 DC 口，135瓦 DC 口，156瓦 DC 口。178瓦 DC 口已经拉到我负载仪的最大的限度，大家看一下，它自带的仪表显示的是377瓦的功率，非常的强悍啊！这边还是PD 140瓦，这边还是 PD 65瓦，8安的电流了，我再加一下9安的电流，197瓦一样可以拉动，再加到10安试一下啊，218瓦，再继续拉。237瓦的功率，再来继续拉，12安256瓦的功率，276瓦的功率，这边的总功率已经接近500瓦了，总功率466瓦，强悍的功率输出，目前这个市面上还有谁可以打败它？我说的466瓦是真实的输出功率，我估计如果我那个负载仪还能够再拉大一点功率，它的功率还会再次创新高，这也是我的原因啊，不是充电宝的原因。现在是这两个充电口 Type-C 1口和2口两个充电口，总功率164瓦，应付的就是酷泰科15号的双枪快充，这边功率95瓦，也就是 PD 100瓦，这边功率62瓦，也就是 PD 65瓦，双枪快充的标识一样的启动，应付酷泰科15号 Ultra 的双枪快充，轻松自如，够不够强悍？大家说了算。我们现在就是来测试一下这一个充电宝的最关键的数据，就是它的文波控制的情况，会不会跟它的特摄功能一样如此的强悍？我也很期待啊。现在是 Type-C 1口5伏3安15瓦功率的时候，它的文波最高的时候 118.3 毫伏，平均文波 116.7 毫伏。9伏3安27瓦功率，它的文波最高的时候156.8毫伏，平均文波152.1毫伏。12伏3安36瓦的功率，它的文波最高的时候160.2毫伏，平均文波156.7毫伏左右，都是100多毫伏啊。15伏3安45瓦的功率，它的文波最高的时候151.7毫伏，平均文波150毫伏。Type-C 1口20伏3.25安65瓦的功率，它的文波最高的时候111.3毫伏，平均文波97毫伏左右，这就是 Type-C 1口文波的情况。Type-C 2口文波的情况，5伏3安15瓦功率的时候，它的文波最高的时候20.9毫伏，平均文波12.7毫伏。9伏3安27瓦功率，它的文波最高的时候32毫伏，平均文波23.7毫伏左右。12伏3安36瓦功率，它的文波最高的时候39.4毫伏，平均文波31.9毫伏左右。15伏3安45瓦的功率，它的文波最高的时候53.3毫伏，平均文波39毫伏左右。这个 Type-C 2口的文波还表现不错啊。20伏3.25安65瓦的功率，它的文波最高的时候67毫伏，平均文波39.6毫伏左右。20伏5安100瓦功率，它的文波最高的时候71.2毫伏，平均文波54.1毫伏左右。这是这个充电器最高功率。28伏5安140瓦功率的时候，它的文波最高的时候304.3毫伏，平均文波279.4毫伏左右。这个文波已经超过200毫伏的标准了。这是140瓦最高功率的时候的文波情况。前面放电测试中，荣耀90 GT 没有跑出多高的功率。我们再来看一下荣耀100支持的情况，还是先插 Type-C 2口，启动超级快充，真实功率的话也是只有18瓦左右。我们看一下 Type-C 1口，启动超级快充，一样的啊，功率也是只有18瓦左右。这个协议写的太多了，反而起反作用。这部手机是 vivo 的 Z9， 它可以支持 PPS 33瓦的功率，可以启动 vivo 的快充标识。真实功率的话，跑到30瓦左右应该是没问题的。Type-C 2口的话，它就只能显示正在充电，功率的话，真实功率只能到12瓦左右。不要看这里这个豹纹有错误啊。
这一部手机是绿厂的一加手机 A413，显示的是正在快速充电，绿色的充电标识已经开启，真实功率的话大概就是17-18瓦，这个报文也是有错误的啊。Type-C 一口也是一样的，启动快速充电，充电标识为绿色，真实功率一样的也在17-18瓦。这个 X100 对小米手机功率支持的情况，可以启动快速充电，真实功率在28瓦左右。Type-C 一口的话，一样的可以启动快速充电，大概真实功率在15瓦左右。这个对三星手机的支持，可以启动 PD 3.0 的29瓦，实际功率的话在18瓦左右徘徊。Type-C 一口的功率的话也是差不多的。经过这些手机的实际兼容性测试来看，这一个充电宝对绿厂的能够支持 PPS 的手机功率可以到30瓦左右。小米手机的话走到个27瓦左右也是没问题。三星手机启动 PD 29瓦也是没问题的。这就是手机兼容性的一个测试。这个边锋智驱 X100 充电宝实际测试下来，功能确实是非常强大。我实测出来的466瓦的超大真实功率的放电功能，目前应该是无敌的。创新的 X30 放电口，兼容航模电池充电，独具特色的外观设计，优秀的保护电路，全彩5模组分区显示，创新的内部电池健康度可查的功能，还有零下40度耐极寒，抗水性都是非常不错的功能，无惧大功率设备苛刻的充电要求。还有它可玩性、可扩展性，只有玩家自己去亲自的体验。最后补充说明一下，最近市面上出了一款云山高能 X5 的充电宝，是我测的这一个 X100 的弟弟，是边锋智驱投资的企业出的产品。那一个产品的目标群体是针对的国内的用户，这一个边锋智驱 X100 针对的是海外市场，内部配置是不一样的。喜欢我的视频的老铁们，测试真的是不容易，一键3连，点赞关注，投币走起吧！谢谢你们一直以来的支持，谢谢大家观看，咱们下期视频再见。这一个 X100 拆解是必须的，请大家持续关注我吧。